揭秘自然界的智慧，鸟窝朝天的奥秘与鸟类的生存之道。在城市的繁华背后，我们常常会被高楼大厦的巍峨所吸引，却很少有人会去关注那些与人类共享这片天空的鸟类，它们的巢穴。一个看似简单却又充满智慧的存在，让我们不禁对自然界产生了更多的好奇。今天就让我们一起走进鸟类的世界，探寻它们巢穴朝天的真正原因，感受大自然赋予它们的生存智慧。我们都知道，人类的高楼大厦是为我们遮风挡雨而建造的，屋顶的设计更是为了防止雨水侵入。然而在动物界中，许多鸟类的巢穴却是开口向上的，这似乎与我们的常识相悖。那么为什么鸟儿们会选择这样的建造方式呢？其实鸟儿的巢穴并非随意建造，而是经过精心设计和选择的。大多数鸟巢都是为雏鸟准备的，因为刚出生的小鸟无法像成年鸟那样灵活地躲避风雨。为了保护这些脆弱的生命，鸟们选择了开口朝上的巢穴设计。这种设计看似无法遮风挡雨，但实际上却有着独特的优势。首先，开口朝上的巢穴有利于空气流通，保持巢内的干燥和舒适，这对于刚出生的小鸟来说至关重要，因为它们需要一个温暖、干燥的环境来健康成长。其次，鸟儿们在选择巢穴位置时也非常讲究，它们通常会选择茂密的树林或屋檐下，这些地方可以为巢穴提供一定程度的遮蔽，减少风雨对雏鸟的影响。同时，这些位置也相对隐蔽，有利于保护雏鸟免受天敌的侵害。当然，在遇到大雨时，鸟们也会采取一些特殊的措施来保护自己的孩子，它们会用自己的身体遮挡住巢穴的开口，防止雨水淋湿雏鸟。这种母爱或父爱的伟大，让我们不禁为之动容。此外，鸟巢的建造还与鸟类的生活习性密切相关。鸟类是飞翔的动物，它们需要在空中自由翱翔，因此它们的巢穴通常都建在树枝上或屋檐下等高处，这样既可以避免地面上的天敌，又可以方便鸟类随时起飞和降落。随着雏鸟的逐渐长大，它们不再需要像婴儿期那样被严格保护，此时鸟巢的开口朝上就显得不那么重要了，因为此时的雏鸟已经具备了基本的生存能力，可以应对各种天气和环境的变化。然而这并不意味着鸟巢失去了它的作用。事实上，鸟巢在鸟类的生活中扮演着多重角色，它不仅是鸟类繁殖后代的场所，更是它们休息、躲避天敌的重要庇护所。即使雏鸟已经长大离巢，成鸟仍然会回到这个家中，度过每一个日日夜夜。除了实用性之外，鸟巢还承载着鸟类的审美和文化传承。每一种鸟类都有自己独特的巢穴建造方式，这些方式不仅体现了它们的智慧，更蕴含着丰富的文化内涵。例如，有些鸟类会在巢穴上装饰各种颜色的羽毛或植物，使巢穴看起来更加美观和独特。鸟巢朝天的设计看似简单，却充满了智慧。它既是鸟类适应自然环境的产物，也是它们繁衍后代的必要条件。通过深入了解鸟巢的建造原因和使用功能，我们不仅可以更加欣赏鸟类的智慧和美丽，还可以更加尊重和保护它们的生存环境。在这个科技飞速发展的时代，人类常常自诩为自然界的主宰者。然而，当我们仔细观察和研究鸟类的巢穴时，我们不得不承认，自然界中的生物同样拥有着令人叹为观止的智慧和创造力。鸟巢朝天的设计只是自然界众多奥秘中的一个缩影，它提醒着我们要时刻保持敬畏之心，尊重自然，保护生态，与大自然和谐共生。总之，鸟巢朝天的设计并非偶然，而是鸟类在长期进化过程中形成的智慧结晶。它充分展示了鸟类对自然环境的适应能力和对后代的关爱之情。让我们一起走进大自然，感受鸟儿的智慧与美丽，共同守护这个美好的家园。